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哎，今天你就见到了。哥，刚刚你那一脚我给你记着，你给我等着，明天30分钟之内我让你睡觉。我说的，你不要是有意的，这个就是你需要的复仇方式。没错。这个技术动作我觉得真的是杀伤力不大，但融入性极强。是的，连续的砸拳、小碎拳。比赛结束了，好的，比赛结束了。好，观众朋友们，现在戴着墨镜正在出场的帅小伙，正是赛前啊这个扬言要让对手3分钟睡觉的少林弟子黄震岳。但当然说到是少林弟子啊，不是很准确啊，因为他只是在少林寺的塔沟武校学习过几年。但是他总称自己啊是少林弟子，此人个性十足，非常的张扬，经常在发布现场挑衅甚至是辱骂对手。好，再来看这位年轻小将啊，22岁，非常年轻，他的名字叫做李福耀，来自我们中国陕西的一个小伙。他身高臂长，相对于黄震岳来讲呢，这个李福耀啊是一个非常非常内敛啊非常低调的一名选手。但是发布现场他是踹了对方一脚，因为实在忍不住了啊，是对方啊挑衅在先。好，侧面上看很明显了，黄震岳的确是要比李福耀矮上不少，两个人一个是1米82，而另一个的话是1米85。好，来看一下这场恩怨之战，排名第10的黄震岳和排名第7的李福耀，双方究竟会碰撞出怎样的精彩火花。待会儿不要认错了啊，红色裤衩是黄震岳，也就是赛前啊扔眼镜啊放狠话的那一个，而蓝方则是李福耀。非常重的轮摆拳来自于黄震岳。你确实不得不说，黄震岳确实跟好兄弟杨国旭两人风格非常相似。是的，李福耀的好兄弟都是的，复仇者没错。赛前的话，黄震岳说：“我等你是我的拳头。”哎，这场比赛看到李福耀确实展现出来的这种技术细节，和上一场比赛相比是又有一个大幅。其实李福耀一直给人的感觉就是非常的冷静，而且很懂得如何去判断自己。是的。李福耀的技术特点和精髓其实就是画画接画发的画啊，而黄震岳看这是他的精髂，真的是。我们在搏击擂台经常流传这么一句话，就是赛前有多嚣张，那么赛后就哭得有多惨。那这场比赛嚣张的是黄震岳啊，看一下他这场比赛能不能为自己的嚣张啊来买账。今天双方的技术特点已经是非常的明确啊，李福耀呢沉着冷静控制距离，而黄震岳啊就是找机会，他的突进能力啊比较强，你看他会突然之间啊冲进来啊杀进来，直接就是前撞式，没错，撞击。那李福耀感觉还是松弛感要黄震岳当然我们看他赛前一直猛超华丽回合比赛，实际上对手睡觉这样的一个可以说是心理战术，当然肯定是在赛前要这样说的。是的，比赛当中真的是要拼尽全力吗？不容易，因为黄震岳要打出来比之前的比赛更加复杂，更让对手李福耀想不到的技术。没错，好，好，看真的像迪亚兹兄弟一样，不去较这个劲儿。没错，聪明其实是大赛级的。是的，是的。因为很多年呢，我们也是见证了往上的登基，是登到了黄震岳裤裆的位置。好，这一脚相信屏幕前的男同胞们看的肯定是裤裆一凉了啊！黄震岳的裤裆被李福耀来上一脚。那这一脚应该不是故意的，因为李福耀啊刚刚是躺在地上啊，自下而上疯狂的乱踢，所以说踢到裤裆呢也是很正常。一扫踢非常重，现在看到啊黄震岳打出来这种侵略性，不停往前前扑的侵略性，如果正面去打的话，李福耀也会飞膝，直接原地起跳飞膝，非常，而且感觉黄震岳的头已经是有后仰的位移，没错，能否穿透李福耀的中间的防守，看看双方的摔法的比拼。黄震岳的抱腰，转身，不要去小看李福耀啊！不要去小看李福耀的抱摔，他之前是用过空气摔啊，是啊，确实是在不同的身位能够打出那样的摔法，让人感觉到非常的不可思议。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有没有感觉到，来到地面之后的黄震岳啊，他变老实了，整个世界呀、也变得这个清静了。的确，因为这个黄震岳呢，从小在塔沟武校学习啊，练习的都是拳腿上的功夫啊，地面作战啊，实力不强。而李福耀自然相反，他的地面实力呢是相当的扎实啊，综合实力非常的强劲。
对，李飞耀其实如果想要打出终结，对于黄镇岳来说不太容易，不太容易，不太容易，因为李飞耀他不去叫这个技术，没错，很多时候看他打完之后呢，并不是说是啊，我要马上收回来要出第二拳，多的是顺势而为。这次李飞耀的抗踢应该是有些奏效。如果能等，你看等一个，报道，队长，击倒了，加下去。这次身材大击，十秒钟。是的，黄镇岳在下位，李福耀也并没有去追击，不太好打。他的好，第一回合比赛结束。那您觉得黄镇岳的表现更好，还是李福耀的表现更好呢？那就我目前看来的话，这个嚣张猖獗、个性十足的黄镇岳啊，第一回合的表现只能说啊有点差强人意了，主要是他的技术特点和风格，我个人感觉被李福耀完全克制了。李福耀的双臂优势非常的长啊，距离把控也是非常的游刃有余，而黄镇岳他所擅长的就是突进、猛打、猛冲，但是这种距离把控让黄镇岳的这个突进距离啊变得更长了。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大家伙注意看啊，红色短裤来自于山东的黄镇岳，而蓝方选手便是来自于陕西的李福耀。这个黄镇岳啊，在圈内已经不是猖狂一天两天了，而且他还拿到过百万赏金的大奖。所以说一时之间啊，这个黄镇岳有点飘啊，有点这个不知道自己姓啥了。双方到了内围，但是我们看黄镇岳拿到了双，哎，拿到双腋下反被摔倒，这个场面不多见。那一般来讲，我们如果把双手啊插到对方的双腋下，也就是对方的胳肢窝下，是很容易把对方摔倒的。但这个黄镇岳是反被摔倒了，什么情况？是不是最近这个腰不太好啊？啊，我觉得个人生活需要注意了。是不会打一些这种的，抓他的手，砸拳啊！你的左手抓他的右手，左手抓他的右手。现在看，对，打黄镇岳的下位。好，现在我们看黄镇岳是赖到了地上不起来了。那李福耀也不打算轻易放过他，正在压对方的起身，只想趁着对方起身的时候秒搓，打上两拳。实际上黄镇岳的大赛经验是非常的丰富啊，去过欧洲也去过韩国，都取得了不错的成绩。而且之所以黄镇岳那么狂，因为他的终结率啊高达80%。哎，什么情况？地板有些滑，双方又到了内围，那现在又是到了膝肘摔的一个场面。但是我看情况，我个人感觉黄镇岳是摔不动李福耀的。他的尝试啊，已经开始勾腿了。我们注意看左腿在往里面勾，但这一边上方呢，李福耀在掰对方的手臂，想做一个反方向的锁技。双方这个是僵持的打口，打口没有成功，转身，转身。哦，这一下还真不是摔倒，而是再摔呀、啊。哦，很明显。啊，黄镇岳这个按不住李福耀，做太多的出招，但是黄镇岳，一直还是感觉在蓄一个，蓄一个。是他的这个突然启动的一二连击是非常的迅速，之前击倒像这个腰旭，看到夹臂半摔，再一次摔倒了。稍微压好，不要上位。好，现在又到了黄镇岳难受的时刻，我们看一下李福耀。1.88米的臂展，在这个地面战上有没有一个好的发挥？哦，背部的骑撑，李福耀的双腿已经给对方盘上了。这个时候，李福耀就像一个小书包啊，像一块橡皮糖，粘住了黄镇岳。而且我们直观的能感觉到啊，黄镇岳没劲儿了，真没劲儿了，生无可恋的表情。我不相信对方是演的啊！现在完全是真情流露。注意看时间，好，最后的30秒，黄镇岳还在挣扎，抓住了对方的手臂，可以抓手臂，但是不可以抓手套啊！抓手套是违规的。转身，有机会吗？去追击，再次的翻上，把
确实看着这个目前他们的能力下降非常厉害。这样的话，对方李成成为极胜，这个时候我相信可能还会再迎来一波疾波啊，疾风暴雨。我们看到想要去用一个切井，哦，这个用一个切井，这个技术我们在比赛当中其实还是很少见的。是的。好，第二回合比赛结束，我们看打完之后，黄真月已经起不来了，没别的，单纯啊，他就是累了啊。两个回合的对决，有40%以上的时间啊，全都是地面对局，让这个不擅长地面的黄真月非常的难受。好，双方的比赛来到最后一个回合，看一下李扶摇大战黄真月的最后一个回合会有怎样的精彩表现。现在对于红方选手黄真月来讲，最大的问题啊是他的体能，现在有点不行了。现在已经开启了散步模式，双手已经不再防守。这个多少有一点消极比赛的味道啊。现在双方互换了攻防位置，到了李扶摇的一个猎杀时刻。这一下感觉黄真月应该是扛不住，李扶摇再使把劲儿，绝对是能摔倒的。对于体能严重人士的这种小下手的特别是比如说他在缠斗的过程当中就是不行，是的，真是一场啊非常强，难得再次吸腰，再次拿到了木村的把位，木村是的，黄真月想要去防，还是要看一下最后的处理。控制啊！要非常危险了，要非常小心了。黄真月现在身体的，时间后腿没有机会。刚才其实第一，英进过去就有了。对，还有，再来，来，追上去。在这个时候，其实啊，让人担心，让人担心的是谁？是高法，没错。好，现在是李扶摇一个绝对的上身位的优势位。最后3分钟时间了，我感觉黄真月想要逃身啊，估计是难了。两方面，那一方面是黄真月的地面实力不是那么强，而另一方面呢，是他体能我们看已经不行了。但是按照双方现在的体能，我感觉产生 KO 啊不太可能了。哎，我们看李扶摇在捂黄真月的口鼻，这是惯用的地面技术啊。在上位的时候，你可以捂住下位选手的鼻子或者嘴巴。目的很简单，不是说要捂死对手，是要把对方的这个呼吸节奏打断。现在黄真月拼了命的想跑，脚趾头都插到龙王里了，这也是犯规的啊。这场比赛裁判的尺度比较大啊。至于这个脚趾头为什么不能插到龙王里呢？因为啊，如果你插到龙王里，那对方一拽有可能把你的脚趾头拽断，自己榨干，到最后的关头才能练就一身逃跑的绝技。现在看，不要这次拿被黄金月，再次的身体再次爬上，真是提升的位置，还愿意两位地板相当的运动员呢。在请问上位选手，要还是在进行砸拳啊？相信他是在倾泻着自己在之前两位选手在公众仪式上冲撞的这个动作。是的。每一拳都直接是掏腋下。对，现在应该有所动作。哎呀，应该有所动作了。非常被动的，非常的被动。砸肘。观众朋友们，现在李扶摇啊，就是温水煮青蛙呀。还不着急啊，我就一下一下的这个打，我觉得这属于李扶摇个人的一个复仇的方式。现在他并不想终结对手，而是羞辱。好，你看，哈哈，还在点头挑衅对方啊。这是一种属于李扶摇个人的一种独特的复仇方式。注意看，时间还有20秒了。实际上，黄真月现在已经完全没有抵抗能力了。但是李扶摇就是不放他走，我也不终结你啊，但我也不放你走。有能够很重打击的能力，没错，这个技术动作我觉得真的是杀伤力不大，但是侮辱性极强。是的，连续的砸拳，小碎拳。比赛结束了，好的，比赛结束了，打满了。
好，比赛终于结束，打满了三个回合，我的天哪，这场比赛李富耀也算是大快人心啊，狠狠地负了一把仇。还是那句话，赛前越嚣张的，那赛后啊就越惨。好，最终的判罚结果，让我们恭喜黄振岳输掉了比赛啊，不是恭喜李富耀赢得了比赛。好了，观众朋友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